电刷车的那个语音 IC， 语音电路我已经做好了啊。那我现在再跟你确认一次，因为我是怕说你讲的跟我想的不一样啊，确认一次，就是说你的线啊。那现在你那边会提供3条线啊，3条线是红色、黑色跟白色。那因为我现在这个背景是白色的，所以我白色就用蓝色代替啊，这一条代表是白线啊。那白线然后从这边开始，这边开始的右边通通是我的电路啊。那我会用到2个降压模组，我等一下我会拍实际的影片，把降压模组给你看，就会2个降压模组。然后这个是语音 IC， 就接到喇叭。然后另外一个这里会有一个按键，这个按键是用来选择赛车的声音，有3组赛车的声音，用这个来选择。就是你不按的时候，它就是预设值是第1种，那按一下就变第2种，按3下就变第3，按第2下就变成第3种，再按一下又回到第1种。这3种会这样轮流，就用按键去选择。那你选好了之后，只要电不关，它通通会在那一种。那假设你把电拔掉，它会里面的记忆会清掉，它又回到预设值就是说它选择之后，就是电不能拿掉，拿掉电之后，它会回到第1种预设值，就是赛车的声音然后这个要注意确定就是说你这个红线是12伏的正，不会变然后黑线就是负极也是不会变的。就只有白色这一条，白色这一条线呢，它就是当控制把手，就是你在赛车在控制赛车的速度那个控制把手的扳机按下去的时候，它会随着你按的那个力道，那个白线的这条电压会在12伏到6伏之间，6伏我不太确定，你跟我讲多少忘记了，反正12伏到9伏还是6伏之间做变化当你把扳机就是把手的扳机放掉的时候，就是完全都不按，它电压就变为0是这样子嘛这个要就是就是 double check 一下这个讯号就相当于这样子。假设我把那个控制把手的扳机不按它电压就在0伏，就是说就是一开始我车子还没有跑，那白色量到的电压就是0伏只要我开始压下去，轻轻的压。要让车子动的话，它至少要就是6伏开始，假设是6伏因为你跟我讲了几伏我已经忘记了，6伏还是9伏就是6伏开始，然后电压越高的话，转速车子跑得越快最高就是到12伏。假设你一直压到底都要12伏，就一直是12伏，然后你把手轻轻放掉，它电压往下掉到最后你把手完全放掉，就刹车的时候，它直接掉到0伏动作是这样子嘛，对不对？就是我有问过你，就是这个样子这个是你这3条线的讯号的变化，尤其是这条白线的变化是这个样子因为我没有东西可以量，所以我是根据你跟我讲的就这样子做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就是动作就是这样子。那我等一下会有实际的那个模组，因为我没有这个电压做变化嘛，我会拿按键来做模拟它这个。我这个降压模组就是说你这个降压模组就是说你电压只要在这个地方做就是只要在这个范围，我通通是输出固定的电压0伏就没有嘛所以说这个电压就是要确认你是不是在这个地方做变化。好，那大概就这样子。那我等一下会用真正的模组，然后模拟给你看，效果还不错。这个就是电刷车赛车的那个语音控制模组的电路那这2个就是降压电路在这边，降压模组啦。那这个你现在底下绿色这个就1格1公分它的尺寸大概就这样子4公分左右宽度大概是2公分差不多2公分2个这样子。然后 IC 在这边 ，IC 的大小你也可以从格子去这边去看它大概的大小。那喇叭是这个。喇叭就是这个直径大概是5公分厚度大概1点多公分这个那因为我现在是把它装在盒子里面我不知道你要不要盒子，就不要盒子，就是我是直接就是这样子空的给你，就是没有盒子，因为有盒子有音箱的效果，它比较大声你本身就有一个把手控制把手，你就把它放到把手里面，就不需要这个盒子。
那现在因为我现在这边没有控制把手，那我的赛车就是我就用这个当模拟，就是按下去它就开始跑哦。你一直压着它就会发出那个启动的声音，跟中间就是我给你的声音档有那个 start 跟 middle， 还有一个 stop。你这个压住的时候，它就会播 start 跟那个 middle 啊，放开的时候它就会播 stop 的那个声音啊，三组都是这样子啊。这另外一个按键，这边的按键就是用来选择，就是哪一种三种赛车声音用这个来选择。你通通不按的话，它就预设只是第一种声音啊，按一个是第二种，然后再按一个第三种，再按一个又回到第一种。然后我有跟你讲说，这个没有记忆哦，就是说你电把它消除掉之后，它又回到预设值第一种，就是这样子。好，那我现在就是这个那个电源，你刚刚那个图红线跟黑线，我现在没有嘛，所以我用电池代替，就用电池盒代替。好啊，那我现在赛车开始。放掉，放掉就是刹车的声音就停了，这样就停了。好，那现在我这边我用来选第二种声音，你选择的时候它会滴一声，选一个就滴一声，换第二种，一样。然后再按。中间也可以放开，再按。放开。停了，好，那再来第三种，再按第三种。再选。好，大概就是这样子。